那么为什么会出现头眩呢？头眩就是头晕眼花。上焦有寒，为什么会头晕眼花呢？主要是清阳不升。我们知道头是诸阳之会，五脏六腑之精气，尤其是阳气，皆上注于头啊。所以上焦的阳气不足啊，在这个清阳的不升，那么再加上呢，它很多痰，反而呢浊痰呢上升，浊痰上升，它就会蒙蔽清窍。这个清窍包括眼睛、头，是吧？蒙蔽清窍，所以这个人呢就会昏昏欲睡啊，口水很多啊，这个头晕眼花。所以这个头晕眼花并不是血虚或者是阴虚，而是阳虚。大家要记住，上焦有寒啊，这个可以引起头晕眼花啊，所以他也有头晕眼花。还有呢，遗尿和小便说，要么就是小便很多，次数很多很轻的啊，或者呢遗尿，要么就遗尿啊。那是什么原因呢？肾阳虚是吧？是不是肾阳虚啊？张仲景他已经跟你解释了，上虚不能自下故也，此为肺中冷。因为肺呀，它是主先发熟降的，肺为水上之源，是吧？现在上焦虚寒呢，它就没有办法控制这个水液，是吧？那么引起水液呢就失控了，就不断的是小便说遗尿，要么遗尿啊。所以同学们，你如果这个病人就是因为这个来给你看，很多人都认为他是肾虚啊。可是肾虚它最重要的就是这一点，肾阳虚的人一般呢很少出现，也不是说完全没有啊，很少出现这个频频吐口水的啊。频频吐口水就是上焦有寒啊。所以这一点呢，吐涎沫这个症状是鉴别这个病人遗尿小便说头晕眼花是属于肾还是属于肺，是属于阴虚血虚还是属于阳虚，这个是个要点啊。那么我们可以想象这个人的舌质应该怎么样的？淡胖苔白，是不是啊？肯定是一个淡胖苔白的。所以对于这种症状的分析得出来的结论，那就是肺中虚寒，上焦有寒，其口多涎啊。那么治疗必须要因为病机是肺中虚寒，所以治法一定要针对这个病机来制定，就温肺服气，补虚散寒，是吧？就针对这个病机来制定它的
8法，就是汗吐下和温经补消，这个是温肺服气。那么补法和温法还有个散寒邪啊，这个3个法在里面了。用甘草干姜汤。那么这个甘草干姜汤呢，它的作用呢，主要是通过补土来生津的，它有补土的作用啊。这个甘草应该用什么甘草？炙甘草，它有补肺气的作用，或者是它有补益中气健脾的作用，是吧？炙甘草。其次呢是干姜，辛温散寒。同学们注意，这里用的干姜是什么干姜呢？泡姜。泡姜跟干姜有什么区别呢？生姜是走而不守的，干姜呢半走半守的，泡姜呢守而不走的。他现在这个病人呢，他是老是要小便所以我们起泡姜呢守而不走又能够温肺驱寒散湿。如果他还吃了方以后还是感到有口淡的现象，你们可以将干姜和泡姜一起用。泡姜15克干姜10克可以，不怕。炙甘草一般呢是用到20克到30克的，因为甘草不单只有补中益气健脾的作用，它还有一个祛痰的作用所以这条方你不要看它那么简单，可是如果这个诊断准确，你就这样用下去，效果很好的。我毕业以后在鹤岗县人民医院做了10年，在那里做了10年医生。有一次我在这个饭店吃早餐，那天我不用上班，在饭店吃早餐，看见旁边一个男的在哪里，他也在哪里吃早餐，但是我看见他脚下就是在台下吐了一大坛的痰，我就说你怎么老吐痰啊？你那么不卫生，不讲卫生，那么多人。哎呀，他说我是一个病来的。我说什么病啊？他说我就是这个病，口水很多，老是想吐。我说你有没有去看过医生啊？他不认识我啊。我说你有没有去看过医生啊？他说看过了。我说你吃过什么药？他说西药没效，消炎药老是消炎药，更越吃越糟糕，因为消炎药是伤脾胃的。很多人吃了消炎药以后恶心呕吐，不想吃，便溏伤阳。他说西药根本不行。我说中药你去吃中药啊？他说中药我也吃很多。我说你吃过什么中药？他说我都背出来了。我说是什么药？他说是半夏、陈皮、甘草、茯苓。他说这个是不是2陈汤？我说你也懂啊。他说我已经吃了很多了。我说吃了以后有什么感觉呢？他说痰呢是会少一点，可是呢老是口干燥咽干说明呢这些药就是2陈汤呢太过于温燥了。那我就想他那么温燥，我说我试开个药给你看看行不行？我就开甘草干姜2味药。这甘草用到25克，干姜
泡姜啊，用到15克。吃了以后，我说你吃完以后，什么时候你到人民医院门诊来找我？啊，他说你是医生啊，我说是啊。啊，第二次倒回来，他说痰少了很多了，啊，而且呢，咽喉不干了，他还是有一点点。后来我就将这条方呢加一个桔梗，啊，加一个桔梗甘草汤跟这个甘草干姜汤同用，效果很好。啊，吃了半个月以后，他自己说，我现在的痰呢减少了80%以上，啊，吃了1个月。不过最后就是第4个星期呢，我就把它改为森林白术散了，用来健脾了，啊，所以这个肺痿病啊是可以见到的。那么这里呢有一个小学教师，30岁，他的主症是什么呢？就是遗尿，每天晚上都遗尿，好像小孩子一样，啊，已经很久了。日间呢，也有时候会不自主的会遗尿，啊，夜间呢就经常晚上都遗尿了，啊，因为这个问题呢，他感到很痛苦。那么他去看过很多医生，很多医生都认为他是肾气虚损，啊，或者用温肾治水的，就是止水的富贵地黄，也就是什么方这个啊？富贵地黄实际上是什么？肾气丸，以为是肾气丸症，用肾气丸，啊，或者用这个补肾温摄的，啊，或者又用养阴的，2个同用，没有效了，又以为是脾胃虚寒，就改为黄芪建中汤、补中益气汤，啊，还吃过鹿茸、紫河车等等，有时候好像有点效，但是停了几天它又发作了，啊，一直都没有办法医好。那么后来呢，就一个江西一个中医生，啊，他是江西人，他认为呢，看到病人的脉象，啊，寸部啊右的寸关都是弱的，啊，都是弱而无力的，舌苔呢是白润无苔，可是口很淡，不咳，就是经常呢会有吐痰，胃纳不是很好，小便清长，大便溏薄。他想，如果他是脾肾两脏的话，他吃了以前那么多健脾补肾的药，应该有效了。现在这个病人没有效，就是没有考虑到这个肺经的问题，啊，没有考虑到肺经的问题。以后呢，他就给他开了甘草干姜汤，用炙甘草24，泡姜9颗，每天就吃2剂，1天吃2剂药，因为2味药是吧？3天以后呢，遗尿大减，吐痰也减了，比较清晰，啊，再服一个5天，就是10剂药，基本上呢好了，啊，那么这个病人一共是吃了16剂药，16剂药，那就是8天，基本上把他的遗尿呢医好了。所以
我们临床上如果辨不清的时候，我们呢是要考虑到肺的问题。这个呢，在中医内科学它是没有讲这条方，它也没有讲是肺家有寒的遗尿所以我们读经典以后呢，就可以知道水液的代谢跟哪些脏腑的关系最为密切。除了脾肾以外，我们还要考虑到肺的问题我看过一个病案，一个严重腹水的病人，就是肝硬化腹水的病人，中西药都用过了，已经3个月，腹水很严重。后来呢，这个医生呢，他看到他用了那么多利尿药，腹水还是利不出来，所以后来呢，他就考虑会不会跟肺有关，于是他就问他，你有没有咳嗽？他说有，但是呢不是很多。于是他就大胆怀疑可能他的水液跟肺有关，于是在防己黄芪汤用防己黄芪汤的同时呢，他加了2味药，一个就是麻黄，一个是杏仁。麻黄用到多少呢？他用20克，杏仁15克。加了这2味药以后，当天晚上这个病人的小便明显增多了。原来一天用了利尿药以后，一天才1800、2000的小便量，用了这2味药以后呢，增加到2500、3000了一天。他看了，那么吃3剂以后，明显小便量增加了，腹胀的症状减轻了。后来呢，这个病人倒回去，他看到他吃了那么20克的麻黄还没有什么乏汗，于是他将麻黄加到30克，加到30克以后，这个小便量就很多了，3500，有时差不多4000一天。那么这个腹水逐渐就消了。你用那么多利尿药，输尿也没用。你用那么多健脾的药，散丹利湿药也没用。你加了一个先发肺气的药，效果就很好了。所以呢，中医治病是很神奇的，有时候神奇到连自己都不敢相信的。会有那么好，真的。可是真是有这种情况。所以中医的理论，很多西医都认为西医代替不了的。中医的理论，中医的中药，西医代替不了，西药也代替不了。这个就是肺痿了。第二呢是肺痈了。我们看原文第2条，问曰：病可逆，脉之何以知此为肺痈？当有脓血吐之，这时其脉何类？是曰：寸口脉微而缩，微则为风，缩则为热，微则汗出，缩则恶寒。风重以胃，呼气不入；热过以营，泄而不出。风伤皮毛，热伤血脉，风涩以肺，其人则咳，口干喘满，阴燥不咳，多陀浊沫，时时枕寒。热之所过，
血为之凝滞，数解壅脓，吐如米珠，此名可救，脓成则死。这段原文呢，它就是讲到肺痈的病因病机啊，脉症预后。这个条文里面呢，有这个中间那一段“风重以为呼气不入”，这个呢，注家很多争论，认为是错见啊。就是说，风邪在胃分的时候，为什么会呼气不入呢？我想，这个很可能是呼吸不利的描述，就是风邪在胃表的时候引起呢肺气不利，而引起咳嗽、呼吸不利。那么这个呢就没有必要去做详细的考证了。我们从肺痈的病因来看，啊，它以脉象，脉微而缩，这两个脉象呢是借脉象讲病因的，实际上病人不一定就出现这个脉象啊。原文他自己解释了：微则为风，缩则为热，微则汗出，缩则恶寒。那就说明肺痈呢，它是感受风热之邪，风热犯肺，所以初期呢会出现风热表症。初期的时候会出现风热表症，那是包括什么症状呢？恶风、汗出、咳嗽，是吧？口干、口渴，有这些，或者是头晕啊，有这些症状，这个是风热表症的症状，也就是温病学的胃分症。啊，胃分症。那么，由于他感受的是风热之邪啊，所以他跟《伤寒论》讲的感受风寒的变化呢就不一样了啊。感受风热跟感受风寒，整个病情的发病过程，进一步发展的过程途径，就两个呢有区别了啊。有什么区别呢？风热热邪犯肺，叶天士就讲过啊，温邪上受，首先犯肺，逆传心包，是吧？肺主气属胃，心主血属营，变营卫气血，虽与伤寒同。若论治法，则以伤寒大异也。所以感受风热之邪呢，这个热邪呢，它很容易化热化燥，它不是风寒，它是风热，所以风热容易化热化燥。化热化燥呢，就很容易侵袭到营血分去了，是吧？所以温邪上受，首先犯肺，内传心包啊，就是这个原因了。它直接就影响到营血分。那么这个呢，就是营血分呢受到热邪的侵袭以后呢，就血腐成脓啊。或者是肉腐成脓，化脓了，忍样脓了啊。
这个是温病的发病特点。所以肺痈呢，临床上我们有几种分型。第一个就是表症期就是风热犯肺的表症期，包括我刚才讲的恶风、发热、汗出、口渴、咳嗽，甚至初期可能是干咳无痰，或者是痰有痰而黄粘稠，这个是表症期了。这个时候既然是风热在表，那么治疗应该是辛凉化表、清热解毒，是吧？用什么为主方呢？同学们，用什么主方？银翘散。对了，刚才大家就学过温病。胃粪病主方以热毒为主的以银翘散为主，以咳嗽为主的桑菊叶那么这个就是表症期了，因为它还没有化脓。那么第二呢，就是染脓期。当这个病人出现染脓期的时候，就会出现呢发热，就肯定有了由于热毒涌肺，伤及营血，所以呢就会出现呢咳嗽、吐痰吐浊痰、心臭、胸痛甚至呢会出现呢这个震寒震寒就是这个打冷战。打冷战，这里的打冷战就不是寒邪的表现，而是由于热毒之邪呢侵袭到肺部以后，这个它侵袭到营血分去了。那么这个时候呢，营卫气血呢，它也是集中到肺呢，跟温毒之邪进行抗争了。这个时候呢，胃表呢就出现了有空虚的现象，因为营卫气血集中到肺，跟热毒呢抗衡了、抗争了，所以这个时候胃表相对来说呢，它就有空虚了。这个时候它就会出现震寒、打冷战的现象，所以不是因为这个寒邪犯更重了而是热毒侵袭到营血分了，造成营卫不利，引起的恶寒、震寒所以他有这个咳嗽、胸痛、吐浊沱，甚至是吐出来是腥臭的浊沱前末、胸痛还有呢震寒、脉缩时，初期呢它的脉象呢是可能是浮缩或者是浮滑缩，到了中期呢是脉滑缩不浮了。那么到了这个染脓期，或者到了这个溃脓期，就是这个仓阳呢破了，那么就会出现呢这个咳嗽、胸痛、吐脓血，吐出来的呢都是脓是血，很腥臭的色红苔黄腻，脉滑缩，也可以出现震寒的现象。所以染脓期跟溃脓期的鉴别呢，染脓期一般来说咳出来的都是腥臭痰，没有血，没有脓。溃脓期呢，到了溃脓期呢，吐出来的不单只是腥臭的痰了，而且是又脓又血了，这是溃脓期所以
表证期呢，就用这个银翘散加上什么呢？加上后世的韦敬堂。那么现在呢，很容易发现，是吧？有肺脓疡的病人，咳嗽比较重，发高烧啊，胸痛，这种病人呢，你就给他透视一下，你就会发现肺部有感染病状啊，有化脓的病状，很容易，是吧？所以表证期就银翘散。跟千金表证期。那么到了染脓期怎么办呢？怎么治疗呢？我们看原文的11条，邪实气背的11条，肺痈喘不得卧，停利大枣泻肺汤主之。那么他用停利大枣泻肺汤啊来治疗，说明这个时候呢是肺痈的实症，邪实背肺了啊，痰浊病这个热毒痰浊背肺了，出现了这个下面这个症状，那就是咳唾啊，咳吐痰、心臭、喘、咳，还有呢胸部胀满。发热是肯定会有的了啊，主要症状就是胸痛、胸胀，咳出来的痰是腥臭的，这个是染脓期的症状。因为还有呢，就是气喘，因为肺气啊不利，肺里面呢很多这个痰浊，所以造成肺气不利，阻塞肺气，它就咳又喘，又胸痛又胀满。所以这个时候是浊痰呢涌滞在肺，重点要怎么办呢？就要泻肺浊痰，泻肺浊痰啊。那么条文就提出停利大枣泻肺汤。这条方是用来治疗邪实背肺的喘、咳、痰浊、胸痛的实症，痰浊、胀满、胸痛，所以它是以停利子呢为主，用田停利来泻肺浊痰，泻肺气、通水气、浊痰啊。第二呢，用大枣呢安中调和停利子啊，对这个胃黏膜的刺激。因为停利子呢，它是苦寒的，容易呢伤胃，中医叫伤胃。那么西医呢，就是它有一个对胃黏膜有一个刺激的作用，所以这两个药是要一起用的。你用停利子一定要用大枣啊，它可以避免呢它对胃黏膜的刺激，引起恶心呕吐啊，或者是胃痛，所以就用停利大枣泻肺汤为主。可是这条方只是泻这个痰热的、浊痰的，但是热毒之邪很盛啊，怎么办呢？仍然可以重用韦敬汤。所以韦敬汤就千万不要忘记了，临床上很常用的方啊，韦敬汤。
加上挺力大枣泻肺汤，效果就更好了。到了这个溃脓期了，第12条，克而胸满，疹寒脉缩，咽干不咳，时出诸唾鲜臭，久久吐脓如米足者，为肺痈桔梗汤主治。这条原文呢，他就讲到溃脓期会出现什么症状呢？就是咳嗽，胸部胀满。胸部胀满是因为痰阻气滞还有呢这个热毒困郁在肺，痰阻气滞引起的，所以这个是热邪涌肺的表现。为什么这个时候还有疹寒呢？就是打冷战原来是恶寒，一般恶寒，到了这个时候可能是出现的打冷战了，营卫不和了，疹寒脉缩，这个缩脉缩肯定是滑缩有力的又疹寒，那么这个呢是邪正交争，邪正相争在肺部造成呢肺气呢不足，因为营卫气血的都集中在肺呢，去跟病毒病邪呢相争了，抗争了。那么这个时候呢就胃气不足了所以就会出现疹寒的现象。还有咽干不咳，口里面很干，但是呢不想喝水。这一点呢产生这个症状的有2种情况，一种呢就是热邪侵袭到营血分了，不是在气分了。气分温病学气分症状是什么？大咳，口渴喜饮是吧？大热，脉洪大是吧？大汗，这个是气分症。那么到了营分症呢，他就口干，不太想喝水了，因为热邪在营血分了所以咽干不咳是因为热邪侵袭到营分蒸发营阴引起的，它不是在气分所以咽干不咳。时出诸唾腥臭，就是血府成脓了热邪涌在肺，血府成脓了久久吐脓如米珠，米珠就是又脓又血这个是让这个溃脓期了。那么这个时候呢治法应该是清热解毒排脓了。金匮呢，张仲景他就用桔梗汤。桔梗有排脓祛痰的作用，也有清热的作用。大家记住，桔梗可以排脓，甘草呢，生甘草可以清热解毒。那么这2个药是针对脓已经成了促使它排出的一条方，但是对于整个病情，胸痛、疹寒、脉缩这些整个病情呢是远远不够的。同时他病那么重，你只开了这2味药，病家也不相信你，是吧？你有没有搞错医生才开了2味药给我所以我们临床上经常都是和千金委进汤加上鱼腥草清肺热解毒，败酱草金银花千金委进汤里面它有2味药可以排脓的。
胃镜它是清热，是吧？利水啊，生津止咳的，清肺热的。那么里面呢还有一个桃仁，他这个病人咳嗽、胸痛、脓血积在肺里面，这个桃仁适不适合？很适合。桃仁不单只可以止痛活血，以现在的理解呢，就是可以活血去瘀，改善肺部的血液循环，又可以止痛，它还可以止咳。你们回去再复习一下，桃仁是不是有止咳作用的？啊，还可以止咳，再加上呢，这2味药既可以健脾利湿，又可以呢解毒排脓。所以胃镜汤里面呢，这2味药是用来排脓的，再加上桔梗排脓，那么合起来啊，如果能够适当加一点败酱草或者鱼腥草，加强清热解毒。第二方面呢，促使它排脓，那么效果很好。所以很多肺脓疡的病人呢，是主张用中药的啊。所以我们凡是临床上遇到有脓的病人，你要想到桔梗、薏仁、冬瓜仁啊，这3个药。那么这个呢，就是肺痈的3个期的症状和治疗。第3个就是咳嗽上气。咳嗽上气，它包括咳嗽和气喘2个症状在里面。那么这个咳嗽上气要怎么辨证呢？因为它有虚实寒热啊，可以分为虚实寒热4大类型。那么第一个就是咳嗽上气的辨证和预后。原文第3条，上气面浮肿兼稀，其脉浮大不治，又加利尤甚。这条呢，它是指出咳嗽上气属于虚症、寒症，也就是虚寒症，而且这个虚寒症呢是属于病情比较危重的。我们来看这个病人有咳嗽上气，首先从主症来辨。这个病人咳嗽上气，他这里提出兼稀，这个是主症的特点啊。什么是兼稀呢？是要通过抬肩来帮助呼吸。要通过抬肩啊，把肩抬起来，才能够把气呢吸进去。那么这个就是间隙了啊，抬肩呼吸叫做间隙。